今年国际焰火在高雄港蓬莱商港区释放，除了有五个释放点之外，还延伸到港区内的七个平台船上也有释放点，释放范围长达3公里，高度达到300公尺，环绕高雄港湾四周都可以欣赏到。再加上今年我们12寸跟16寸高空大口径的烟火啊，超过100发以上，数量之高，也因此烟火投放的高度可以高达300公尺之高。其实它就好像一个演唱会四面台的一个概念，在很多外围环绕着这高雄港区的地方，其实都可以看到非常美丽的烟火的景色。因为疫情的关系，管制区内只开放20000人预约入场，名额有限，但民众其实可以在港湾外围寻找到最佳的观赏点，包括寿山、哈马星、旗津等地，甚至家里的阳台顶楼也可能是其中之一的最佳观赏点。乃至于旗津这边的，包括旗津的轮渡站周边，还有旗津星空隧道旁的玛雅各自行车道等等，有将近有10处的地点都是非常适合民众来欣赏烟火的。当然有一处就是市民朋友心中都有一块秘境的观赏地点呢、也许就是您家的阳台或者是顶楼，只要高度够呢，其实大家可以360度的以不同的角度来俯瞰今年的国庆烟火。至于国庆焰火预约入场的登记时间为10月1号到4号，如果幸运中签之后，要在10月9号晚上11点前完成领票程序，并且填写同行人的资讯，当天要到指定的入口才能够进入管制区。为了达到分流分仓的目的，我们在通知民众领票的同时，也会告诉您如何就近到哪一个报到点去报到，同时在哪一个观赏区来观赏，也请您依照相关的指示呢就近前往报到，也可以避免群聚。市府观光局提醒，国庆焰火当天将进行交通管制，请民众预留交通时间，而最佳观赏点也有容留人数的管制，民众仍要遵守相关的防疫规定。记者潘志光、赖昌邦高雄报道。